大家好，我们现在拿一套 AB 锡纸工具，开一下这个 AB 锁啊，这是新锁，都被拆包装的，新锁。然后看一下我们工具套装，来，先开给大家看一下。因为现在有很多那些新手啊，他不会用，现在我们教大家使用一下。填锡纸的时候一定要注意，前头短的在前面，尾巴长的在后面，看一下那个刻度，看清楚啊，它那个锡纸刻度，然后前头长出这么多，掰过去，这里稍微修整一下。然后插入锁芯，把那针拔出来，扭紧，开启，看到没有？就是这么快。让我们试一下钥匙。那这个是因为 A 钥匙它已经不能使用了，因为已经开启过了，只能用 B 钥匙开启。因为 A 钥匙的话，它是专门钥匙。没有损伤啊。视频拍到这。